哥，把那膏蹭脑袋上了，不洗洗呀？没事，马上完事了。小朋友，哎呦我的妈！对呀，你刚才就算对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哦，我早就教了，你干嘛不敲门？你看看现在咋办？还有你那个破鞋。哎呦我的妈！猜猜我是谁？姐夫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现在我家的门口有一头让喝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这项生意还可以干。不是，这项我们协调吧，还卖不出了。嗯。我们夏天想。我的妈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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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OK。
哎呦我的妈！就是他，保护！基本上。